再次感谢，希望大家都是在这样一个疫情的环境下能够取得很好的成功。我尽量讲的慢一些，因为我知道在有限的地方。那 Greenbelt 有激情为股东创造价值，我们是创造高价值的社会价值，所以我们有2400万的，那在有很高的一个回报价值。那在过去9到10年里面都是有很好的一些业绩。所以呢，讲到我们的一个方案呢，是解决复杂的问题，主要是太阳能风电，它一般来说资产回报率比较低，但是呢在波多黎各和夏威夷的回报比较高的，因为在波多黎各和夏威夷它是用非常高成本的原油的传统发电方法，在波多黎各和夏威夷呢是比其他地区要高400%到500%的一个发电成本。因此呢，在波多黎各和夏威夷建太阳能和风电发电厂呢，很显然是比在美国其他地方来说要有更好的回报的。我们过去的成功率呢是这样的，过去呢我创立了一个 West Wind 的公司，是以4.2亿现金呢卖给了 Brookfield 的。我们整个团队呢从2003年以后呢，那是创造了800亿的可再生能源的融资项目，所以呢我们有目前的这样的一个进程。现在是非同一般的时机，在2020财年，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990兆的关键发电厂是占到了25%的这个发电。前面有讲过了，这个当地的这个市场呢是比美国本土呢要高400%，因此呢，之前那个公司呢 ，West Wind 呢，也是投资了5500万。已经在波多黎各，所以呢我们在当地呢很强的一个金融基础，所以呢建设这个项目的价值不会稀释我们股东的权益，因为我们拥有100%的股权。有的人说呢我们要等项目建起来，但是呢我们现在有银行的保障，还有 EPC 的合同保障，所以呢这个项目都会按照原先计划的预算和时间表进行建设的。2017年呢我们是有俊峰 Area 的俊峰，还包括2020年有地震的损毁，为整个岛提供25%电力的电厂呢它的管道破裂，所以呢波多黎各呢要用到我们的太阳能发电，我们的太阳能发电占到了30%。我们是在可以看到呢，从28美金到8美金这样的一个变化。我们现在在等联邦政府的签字，他的时间呢还要再等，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也是买我们公司很好的一个时机。
我们的公司太阳能项目它的价值是对环保和股东都是双赢的，我们都是按照项目来进行，所以呢它不需要稀释股东的权益，因为项目层面的资金已经到位了，而且呢它的规模是可以扩充至少翻番的，并且呢地理位置也很优越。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特有的技术和经验，在大部分的能源合同当中都是固定的价格，所有的在我们这里呢，在过去12年的时间里面，我们是12年前就取得了波多黎各最好的地理位置，所以呢这对项目的一个扩展性是很好的，也是具备整个波多黎各太阳日照量最高的地区，因此呢我们在这个方面呢，哪怕不考虑前面讲的当地发电成本400%，我们也是具备极强的一个先发优势。我们的价格呢，其实呢，是比这个传统的这个电力是低50%。我们提供是38%的一个成本的节约，比其他的太阳能发电呢是节省38%的成本。那所以呢，在这个输配电当中也是很有优势的。项目的一些亮点如下，有3600万美金的营业收入，那么还有1300万的现金流，40%的 EPC 的合同，26%呢，现在是由联邦政府提供的资金，所以呢，这为波多黎各居民呢也是节省了高达20亿美金这样的一个费用。我们有来自一种高尚的意向书，还有在北京的世界级的工程公司，还有呢电力购买的协议合同的在等待着联邦政府最后的签字，现在呢正在等联邦政府最后的签字，并且呢道路的修建呢是在年底会开建，可能会有1-2个月的延迟。那我们在等待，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大概每股有16美金这样的一个价值的出现，然后呢会持续。这是我们的管理团队，他们在业务方面有丰富的经验。 West Wind 呢之前呢是我创建的，然后我把它卖掉了，是 CoastWeb Coaster 之前呢也是在加州有丰富的能源公司的工作经验。Cliff 呢还曾是南加州爱迪生电力公司的经理，他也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这个电力公司之一了。这是我们其他的一些董事和法律顾问的包括呢杨德在也是有丰富的电厂的工作经验。这个就我们
资本结构，资本结构的非常的紧凑。我是担任 CEO 十一年，我是不拿工资了。那我们的总裁和我们的 CFO 拿的工资也是并不是很高的。那因为他们都是在公司持股的，是内部的这个公司的管理层的持股呢是比例是 23%， 所以呢这个资本结构呢是结构还是非常健康的。我们对股东的一个依赖性呢还是很高的。为什么投资我们公司呢？首先我们有经验丰富的管理团队，并且呢过去呢我们是完成了价值1800亿美元的项目。那我过去也是事业经营很成功，我们为股东创造了很高的价值，资产的净资产收益率很高，是具有美国最高的一个太阳能光伏合作价格。我们还有其他的一些资产待会儿会讲。我们有亚洲4亿美金的50%的附带价收益，另外项目也是有100%的一个用益权，并且呢 Captiva Vaded 是拥有1070万股的股票。那么 Captiva 呢，那么每股达到几美金，这也对公司来说也是一个额外的价值。 Sage Ranch 的项目啊，那它是加州一家4亿的50%附带收益的项目，它是在加州的高端社区。当时呢是有240万户，它是一个入门级的房屋，来解决加州当下的住房危机，相当于保障房这样的一个项目，很有吸引力。给到这样的一个大个范围，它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外观设计啊，是由世界级的设计师来设计的。在2006年花了2100万美金的投资，在2011年的时候呢，在整个金融危机的时期呢，我们是花了140万美金，因此呢我们也是在这边呢进行了一些新的规划。我们很有信心我们可以打造一个非常有吸引力的房地产项目来供给当地人很好的住房条件。采用的是可持续的环保方案，也就是用了太阳能的屋顶板给到这些地产，并且呢还应用到了低流量的灌溉，这样的一些水呢都是来自于降水来用于灌溉，是非常环保的。所以呢这里呢有一些绿化的设计，我们也获得了可持续环保的大奖。这个是 Jason 这边有一小学，还有 Jason 的中学分布在他的西南部和东北部，因此呢到学校是步行距离，不用开车，
走三个街区最多了就可以到达这些学校，是它的历史街区，有很多的一些游客，它的一个地段是非常好的。那包括呢，这个一个世界级的公司在做当地的这个房地产项目的设计，他们在沙特一些高端的项目也有丰富的经验。可以看到它实现的是零碳排放。因此呢，在社区当中呢是有很好的一些节能措施。我们的时间差不多了，我们有一些问题要问你。那就是有这样的1994年4500户住户这样的一个成功的经验，所以呢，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财务报告当中，可以看到呢，它有这个非常健康的财务状况，所以这个公司呢，它的这个资产价值很丰富啊，也是管理的非常得当的。接下来大家可以提问了。好了 ，Richard 问了一个问题。那么你这个太阳能发电厂是防飓风的吗？在波罗的哥做太阳能发电厂有很多家公司，那都要抗5级飓风。那么在这个西南部啊，那么来自于飓风基本上来自于东部，一般都是朝东北方向，一般不会到这个西北方向。2017年的时候呢，它最大的风一次80英里每小时。但是呢，我们即使是我们这边是受灾的情况相对比较好，我们也是具备抗150英里飓风的能力。FMB， 这样的。那所有的项目的，我们的董事会都希望呢尽快的签署。电力公司和我们进行了谈判，咨询顾问的也帮了忙。这个项目呢，那么起步价格呢是应该是4.5。那人们很多人认为呢是应该是10美分，有的人认为是9.9美分，我们是把它定为9.85。那么我们认为这个项目可以以8美分的价格来定价，考虑到其他的资产。那么监督委员会呢认为给到一个项目的时候需要对这个项目呢从1到15级进行评级。我们现在听到的是监督委员会呢所以呢我觉得现在应该不会有重新定价这回事了。好了，感谢您回答的这些问题 Jeff， 感谢您。